我们沿着马路旁边走，感觉起来就有 trekking 的感觉了，因为空气很好。那也不会迷路，因为你就在马路上，没有车子不能进来。今天下午来到的地方是帕拉迪拉嘎廷瑙这个地方，4.7分，但是看来我不是唯一在这边走路的人。这位朋友告诉我说，我们这边有熊，他刚刚才遇到，还有狐狸啊。在这个很天然的环境之下，就是保留外架的方法，就是你先把外架保留下来，上面把它框起来，再来建里面。所以这个在工作程序上啊，是要花更大的力气。所以后面这一块是像这样，到火车站的地方了。真的，虽然旁边都是高楼大厦。现在我们已经要到达我要搭的52号火车，在16月台啊。但是他们来这边呢，他会有一个称重的，像这个就太重，就要另外付钱，或者你要减重。前面就是5号车厢，终于第一次在北美洲搭到真正的火车啊，是加拿大的火车。那我们要前往的是从多伦多到渥太华首都五大湖啊，就是那个，你看这个湖像不像海？我坐的第5节车厢是最后一节的车厢，他们的首都的车站，那准备要前往我堂姐儿子的家住宿。从火车站出来，它的对面就是 Metro 了，声音还好，不会特别的吵。不会是马戏团吧？这个应该就是 Andy 家吧？我的床，他们家还有 barbecue， 还不错，有一个 deck。那个现在4点半，我就出来走一走。这边好像有个湖，还不错，一个4.7分的地方就是这里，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就是 Pioneer Track， 就是先锋路径吧。那这个先锋路径呢，要感谢下面这几个单位把它买下来了。那因为这些呢，因为在当时这个地方啊，他们几乎被人家就是砍光了这些树，但是还不够他们吃饭。那这些树砍光之后，后来这些单位把它买下来之后呢，这树呢竟然它自己又重新长出来。所以我们现在要看的就是这个 Pioneer Track。它这边有一个入口 South Entrance， 我觉得这边4.7分应该是这个脚踏车道，可以让大家在这边休闲运动。秋天渐渐近了，这就是秋天的运动，所以这个就是你觉得怎么样？在加拿大的 trekking 就是小径，旁边这个就是小径，我觉得人可以走的。左边就是脚踏车道，没有汽车，真的是难怪是4.7分啊！现在OK, just move in. So they just move in 3 months, right? 3个月，他们才搬进来3个月，所以有点乱。OK, so we are going to the basement. Yeah. Okay. So wow, who did this? That's Andy. Oh wow! Really? You want to show me how you do this? Wow! 看我们的 Andy. Oh, don't. Oh. Oh. So it's wow, so antique. Yeah. 非常古董，他们喜欢古董吧？Dining room, wow, so antique. Yeah. 好古董啊 It's because I really like antiques. Oh, you like antique? Okay. Yeah. 所以他们这个是1930, right? Yeah. 差不多快100年了，这些 treasure box. Okay. Yeah.
so a lot of our, This is for your makeup. it's just 3, 4. Okay. No, one is about. You have a 4 room here. You have a 4 room here. Oh, it's a bathroom. Oh, your bathroom. Okay. bedroom. Eventual for the kids' room. Yeah. Garage 很大哎。So, very big. Your garage is very big. Yeah. You can, And we have a lot of oh, space here. yeah, you have a lot of space. And other stuff. How many bicycles you have? There's 5. It's called ADAC. Yeah. ADAC. Okay. 所以我 Or a 们 loft also. loft. OK. 所以这个我们这个 Yeah. 形状这个是屋顶，所以从这可以看出去外面，有的 Or you want to turn off the- 屋顶像这样。